先给你们看一看生腌膏蟹的品质，这边边都是塞得满满当当的，入口像冰淇淋一样丝滑。我看网上有人说吃生腌一定要来潮汕，因为这边的医院有经验，真的是笑不活了。Hello， 来了潮汕怎么能不来吃一吃当地鼎鼎有名的潮汕毒药？找当地的朋友推荐了一家他自己吃过很多年的老店，而且这家店其实在我收藏夹里面已经躺了2年多了。一来知道这家。哦，去年就来吃过这一家，今年又来吃这家。既然来了汕头，必须把想吃的全部点上。这一口真的是馋了好几年了。今天要靠实力硬刚潮汕毒药，潮汕毒药配粥，毒性会小一点点。先垫一点啊。现在给你们看一看生腌膏蟹的品质，这边边都是塞得满满当当的，满满的都是蟹膏，天哪！入口像冰淇淋一样丝滑。哇，好顺滑呀！果然吃生腌还是得来潮汕本地吃，真的很不一样。来自大海的冰淇淋，这个蟹不光膏多，肉也多。这上面的肉直接靠吸就可以了，像吸果冻一样，真的很难不让人心动啦。蟹腿上的肉也是可以靠嗦的，香甜软糯的口感。嗦个蟹钳子，蟹钳子都是这么一大个儿的，哇，直接一口嗦，新鲜的吃起来真的是很不一样的。再来一个，哇，来吃一个小青龙，这上面的虾黄还清晰可见，真的像果冻一样的小青龙，鲜甜软糯。真是值回这一趟的机票了。虾尾上的肉轻轻一缩就下来了，哇，真的是爽死了。再来喝点白粥，来吃一个老熟人三文鱼。今天必须把生腌吃到爽才能离开。香香糯糯的，这好像放了椰丝，吃起来会更香一点。海鲜的尽头就是生腌。再来试一试这种蘸料，醋的味道。潮汕人的夜生活也是被我体验上了。我要是今天拉肚子，只能怪我自己肠胃不好，真的不能怪海鲜不新鲜。潮汕怎么能这么好吃呀？再吃几口都不想回重庆了。吃起来 QQ 弹弹嫩嫩的，不敢想象我要是出生在潮汕会有多幸福。今天给自己新加一个新任务，挑战一下雪蛤，看起来真的是血淋淋的。这个也是本地朋友跟我推荐的，吃起来居然是脆的，有点韧劲的口感。没有我想象中那么可怕。感兴趣的朋友真的可以来试一下。人生建议，离开潮汕之前一定要来试一试潮汕生腌。离开潮汕真的就不是这个味儿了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吃啦，下期见，拜拜。